Hello， 大家好，我是高本，又到复起来的时间咯。今仔恁家己迄个过平常过普通的事情，佮说话咖啡店的业绩可以到的。今仔咖啡店的呢，有好啉的咖啡是基本的事情哦。但是一间咖啡店的，今仔除了有好啉的咖啡，还有贴配自家的特色，也係講伊個重要的風格。今晡日我同大家紹介伊個係高雄的咖啡店的。到底佢有乜嘅特色，也係佢嘅內容有乜嘅特別的呢？我哋接下來邀請頭家同我哋好好分享吧。馬上來分享我哋來自高雄左營嘅賴偉聰。主持人好，大家好，我是來自左營的賴偉昌，我經營營點咖啡。哇，分享偉聰哈，偉昌來到我們節目，但是先想要請教一下偉昌，就是說你自己本身是哪邊的客家人？你跟客家的淵源是什麼樣子？可以跟大家分享一下嗎？我們其實是祖先的話，其實是在廣東蕉嶺，然後來台灣之後，一開始的時候是先住在美濃，然後在我阿公大概30歲那個時候，然後搬遷到旗山的大林來。念了喺美濃來喲，那這樣子，偉聰，你們自己知道說阿公那個時候為什麼要從美濃搬到旗山去嗎？因為美濃的話，就是腹地比較小嘛，所以那個時候阿公他們可能是因為田地的關係，希望可以來旗山這邊，然後擁有比較大片的田地，所以才搬過來旗山大林的這邊。我所講有可能喺嗰時間美濃其實人口夠多，人很多了，所以才搬出來搬到旗山那片。你能搬出來之後還有回去到美濃嗎？就是你小時候來講，還會回到美濃去嗎？其實我們蠻常過去美濃的，尤其是後來那個月光山隧道開了以後，就是從我們大林到美濃的話，其實很近，所以其實我們小時候的時候，有的時候回去阿公家，然後就會順道過去美濃這樣子。那這樣子你們回去的時候就去到美濃，你們都去做什麼？還是有去哪裡玩？其實最主要就是我們家的人很喜歡吃那個客家的麵趴板，所以我們就是而且這種麵趴板的味道就只有在美濃這邊吃得到，因為你在高雄的話，其實味道都不是非常的道地。所以我們很喜歡就是回去阿公家，然後接下來順道過去美濃，然後品嘗麵趴板，然後再回來高雄這樣子。係啊，古時候講麵趴板的米食對你來講，這個味道就是一個童年的印象，童年的英雄啦，童年的印象。對。那偉聰繼續來請教一下，就是說你們在家裡面搬到旗山之後，家裡面從事的一樣是在做耕田嗎？是阿公搬到這邊來以後有做不一樣的事業嗎？一開始的時候一樣是，就是那時候旗山的香蕉業很發達，所以一開始的時候家裡面是種香蕉，然後後來因為就是慢慢發展起來之後，然後有做過小吃店，然後後來旗山改為那個養豬業，然後家裡面就做，就是阿公家就是做養殖業。養殖哦，對，就是養豬。那個時候有豬的啦。對。那你童年的印象除了有麵趴板的米食，還有個豬的米食，豬的味道。對，那個時候其實旗山就是那時候其實台灣的經濟也在起飛嘛，所以豬肉的用量就越來越多，所以整個旗山鎮的話，其實都養豬業很發達。對。哇，你家童年的印象。童年裡面算是蠻豐富的，各種的印象裡面可是你自己對於自己的童年裡面，包括對於不同文化這件事情，你是怎麼樣去看待的？有對於不同的有客家，也有閩南，或者是自己有不同的一些族群，因為生活的環境我知道旗山那邊其實有幾多不一樣的族群，它是一個很大的地方嘛。那你在童年裡面這些對你自己來講，有對於這些不同文化的認同啦，或者是認識上有哪些的不一樣的看法？其實對文化的認同這件事啊，是比較長大以後才會意識到。那其實小時候的時候，像那個我們雖然是住在大林這個閩南莊裡面，但是其實我們還是保有了很多客家的習俗。比如說像我們清明節掃墓的時候，就是我們客家人的話，都會提早掃墓。對，所以我們旗山就是大林的這些親戚們也是會提早過去掃墓。
然后还有包括就是我们吃的端午节吃的肉粽的话，也是不是闽南风味的粽子，就是我们是用月桃叶包的，然后里面的话是土豆磨碎，然后包在里面。那以前的话，小时候只是会觉得说这个粽子就是滋味跟比如说城市里面吃到的不一样。那后来长大以后才会开始发现说啊，原来这个是客家的风味这样子。我说讲，也个习惯来讲，唔免单讲的闽南，你能办到诺贝尔之后，卢卡和 BOSS 也个客家的传统，还保有这样子客家的一些传统习俗啦，或者是记忆味道这些。那想强调还有就讲阿公，甚至于讲爸爸父亲阿公这一个，他们还会跟你去讲客语吗？在从小的时候会特别要求吗？其实我爸爸跟就是我阿公，他们有的时候会讲客家话，然后我爸爸的话，因为他从小就生长在闽南庄，所以他其实客家话不太会讲，但是他在求学阶段有住过美浓一阵子，所以他对客家话的听是比较能听，所以有的时候就会听到，阿公可能讲客家话，然后爸爸可能就回应闽南话这样子的就是不一样的语言，对，但是讲到这边来，其实你们家对于客家的文化来讲，其实它是没有说彻底去断开那个连接，不是因为你们搬离开美浓就断离开，反而是家里面还是保有这样子一个连接，包括语言文化跟习惯，还是让你知道说我们自己的根是有客家这一块在的。对，就是可能一些记忆上的味道吧，像我爸爸的话，其实我爸爸会做菜嘛，然后像我们家的话，其实常常使用红葱头这个食材。那比如说葱头酥或者红葱头，那其实就是后来我长大自己也开始会做菜以后，我去菜摊买菜的时候，我说我想要红葱头，结果菜摊的人居然跟我说他们没有卖红葱头，我那时候非常的惊讶，因为我觉得红葱头的话应该是菜摊应该都要卖红葱头，因为我在家里面就是常常每天的菜都是有吃到红葱头。但是其实市场的菜摊不会卖红葱头，红葱头是在小杂货铺，就是卖干货的，他可能有卖咸蛋、卖蛋这种摊子，他才会卖红葱头。然后我才慢慢意识到，就是说啊，原来使用红葱头，大量使用红葱头，其实是一件很客家的事情。但是它就是等于是我们家的一个味觉的记忆。人家讲到，某个米食也係講某個東西可以代表人家客家的事情，其實一個從頭一個米食就係人家客家一種靈魂。人家講客家料理的靈魂，底部就有一個從頭，一定要加的，所以你不加就是不像客家嘛。那在这个过程中，头都你还分享里边有讲到，爸爸其实会是做料理的那所以是不是受到了这个爸爸的养育，受到父亲的影响，所以才有去走这一块包括开咖啡厅，走跟有关饮食方面的这一条路？我觉得都是有潜移默化的，就是像我一开始的时候，学习做菜，其实也是就是跟家里面的人学习做菜，然后慢慢的就是培养出这个兴趣。那其实因为我们家就是妈妈会做菜，然后爸爸也会做菜，所以在我们家里面做料理是很简单的事情，就常常看到的事情，所以就会有一种亲切感。那长大了之后，在选择行业的时候，也会就是觉得说啊，能够做料理给大家吃，也是一件很好的事情，这样子。你当然能这个路卡，包括阿公到爸爸那边，其实还是有一个港田，我们讲务农的这一块基因在传承嘛那后来在选择要给吃亚美时间工作的时间，家里面会不会有说，你要不要尝试看看去做一些农事方面的工作？会有这样子的一个想法，或者是对你这样的影响或期许吗？其实像我爸爸的话，他在求学阶段结束之后，他就搬迁到高雄市了。所以其实我们跟乡下，比如说务农的年节，在我小时候的时候其实是不多的。然后到长大之后，当然我们自由选择自己的行业。那我爸爸也是，他在退休了之后，他才又重新回到田园的生活，他又重新回到我们的老家。然后他有阿公留下来的地，然后他喜欢在那边
就是耕作这样子，种一些东西。哦，故说讲爸爸退休之后，等到回去接触阿公的田，去做一个耕田一个事情。那你还有印象吗？就是爸爸回去耕田之后，有种了哪一些东西吗？哦，他其实那时候他回去的时候，他就想要种酪梨。那其实就是在旗山的话，其实没有人在种酪梨。然后他就想说，那因为酪梨的经济产值很高，所以于是他就开始种酪梨。那其实说真的，旗山的那个农地啊，它不是很适合种酪梨，因为它含水率很高。但是爸爸的话，他就是很坚持，他还是种，然后种了以后，酪梨的话，它需要3年才可以采收。那他也很努力去种酪梨，然后也是有收成，现在已经每年都有收成了这样子。然后有些一样会种一些香蕉，然后他如果有收成的话，就会带到我们的咖啡店，然后来贩售这样子。也要变成你们店铺一类算是不定期的一类产品，就是说的。对。那这样子，其实爸爸回去耕田这件事情，去重新找回跟土地的连结，有邀请你吗？还是说这件事情跟你有产生什么样子的影响？真的，他真的是一个人做，因为他回去的时间非常早因为他就是老人家嘛，也比较早睡，然后他都是大概早上4点半，他就回去田地里了，然后在太阳升起来，他感觉到很热的时候，他就回来了，所以他都是4点半做到，比如说9点半，然后他就结束他的工作，然后再开车回来高雄这样子。所以这个时间对我们来讲实在是太早了。对。反正你在休息的时间，他就已经出门去了。但是这件事情其实对你来讲还是有一些小影响的。如果他为什么会想到回去再去跟阿公的土地去产生一些连结，就是找回自己的一些根源这样子嘛观众朋友，原来我们味从家嘅成长嘅背景係安尼來嘅呢？今年本代喺美濃搬出來到旗山，也同成長嘅經歷也影響到佢後輩佢咖啡店嘅營造出來嘅風格見到精彩故事，休息一下，繼續嚟同大家分享前面有講到味從佢嘅成長嘅背景同客家文化嘅關係，但係佢這間用辦會香港來開一間咖啡店嘅呢，繼續來請教一下味從吧。味從，剛剛有提到說你自己本身的成長背景是對於料理這一塊其實是熟悉的，但係你這間冇開一間，沒有開一個餐廳，等到選擇的一個咖啡店，我覺得很好奇，就可以提一下你是怎麼跟咖啡這樣子結緣，導致自己想要去開一個咖啡廳的。我第一次接觸到現在所謂的這種精品手沖咖啡是大概在2010年那個時候。然後那個時候大家其實對咖啡的印象的話，都是就是一定要苦苦的，然後或者是說要加牛奶的飲品。那我那個時候剛好接觸到就是哥倫比亞的淺焙的豆子，然後那時候喝的時候就覺得這個味道很特別，就是以前都沒有喝過這種有水果調的咖啡，然後就開始對，這個咖啡飲品的話，就是產生很大的興趣。然後那時候也剛畢業沒有多久，就想說，那也許就來這個業界試着做做看，然後就這樣一路就做到現在了。嗰時候講你是這個有啉到一個咖啡，所以對於咖啡產生了興趣之後，才開始去專業的。有去上課嗎？其實沒有我們那個時候就是直接，我那時候運氣也很好，我也是找到一間就是自烘店，然後我就進去開始從外場慢慢開始做，然後到後面開始就是做烘焙，就咖啡豆烘焙這樣子。哇，你都真是開店的時間，你做了哪一點的準備啊？你在要開店之前做了哪些的準備？那個時候就是後來慢慢的開始有這個想法，想要自己開店，然後在這個從事咖啡業的過程裡面，我也開始慢慢越來越對廚房的東西感興趣。
但是你跟自己的家长学习的话，就是它还是有个局限在，因为家庭料理的手法就是这些。然后那个时候，刚好高雄的蓝带厨艺学院也开始了。那我那时候就想说，那不然来去蓝带进修一下，那去学厨艺，然后也许未来开店的时候可以融合在一起。这样所以你不单单只是开咖啡厅，还有包括吃的料理的部分。对。所以你是做一个类似复合这样子的。对。那这个当你有这个想法，你有跟家里面爸爸啦或家里面的人说吗？那个时候有啊，就是我那时候打算要去，然后已经决定了以后才跟他们讲。家里面的反应很用吧？他们是觉得就是很支持啊，因为毕竟是就是去学习一项技能，然后这个技能的话，对于未来的职涯也是很有帮助。真是开一间店的人拢伫讲无简单吼，就是你会可能除了这个准备要个店的内容，包括你要家己的调味啦，你的餐点的内容，周围马克思的，甚至于讲连开店的 visual， 这个位置也是很重要的。那当初你是怎么样去选那个店的位置？还是说有缘看到了，我就决定就是这里这样？就是那时候开始在找寻那个店面的位置嘛。然后其实我那个时候有就是上我们的就是户口网站去看，然后去看每个区域啊，它的年龄组成大概是怎么样啊，那教育程度啊，或者是男女比例。然后我那个时候就发现，就是在我们这个左营区新上里这个地方，它其实是一个年龄层比较轻，然后女性居住者很多的一个地方。然后其实以我们就是开这样子的精品咖啡店的话，我们需要有时间去品尝。那我们的想要的年龄层的话，其实是想要比较稍微高一点，也许是50岁到60岁这个区间。因为这个区间的人，有的时候他们已经慢慢接近退休了，开始有时间可以休息了。那我那个时候是想说，那在这边就是这边看起来还没有到这一个就是年龄段。但是我们在这边就是慢慢的扎根，然后等到这个区域的人口慢慢的，年纪比较长了之后，那我们就可以就是接纳这些有时间可以放松的人。我说讲，其实你在做事情归用心的你，连这样子一个事前的准备，你都还去特别到户政去查这些人口的组成，去研究了一下你所谓的我们讲市场的区位这样的部分。你真是开店之后，有遇到某个困难的问题，是当初没有想象到的问题吗？开店之后，其实开店之后就到处都是问题。用办公有没有比较印象深刻的让你？因为就是说，你可能事前想象的时候，你会想说那我那时候其实 idea 很简单，就是我会做很好吃的料理，然后也会就是煮很好喝的咖啡。那我把这两个结合起来，那在市场上好像很少看到说，咖啡店它的餐点很好吃，或者是餐厅它的咖啡很专业。那也许这一条路是一条就是很特色的路。那确实它是一个很特色的路，但是之所以市场上很少，是因为它很困难去做到。所以那个时候就是，我又泡咖啡，然后又出餐，其实那个时候就是非常的忙碌，但是一直来讲的话，就是很难找到定位，要不断的摸索。然后包括后来疫情的时候，那时候就是也没有办法内用嘛，那对餐饮业来讲是一个很大的打击。那我那个时候其实心里是想说，那也许就趁这个时间段去进行转型。那我们的话就往专业咖啡自烘咖啡店这条路上去迈进。那餐点的部分我们还是保留，这是我们的但是我们把它当成是我们的一个特色，而不是把它当成是一个主要的营业的品项这样子。或者讲更加以前后杯的嘛已经结束了，所以讲你们更加的餐点是要预约才有，还是说是日常给如有诶？我们现在的话是3个礼拜更换一次，然后但是一次只有1种餐点。用这样的方式，因为我想要，因为人家都说精品咖啡，那
我也希望说，我的喜欢喝精品咖啡的这些客人们，他们吃到我们的餐点，它虽然不是非常的豪华，但是它也可以就是吃到像精品一样的感受。所以我们就是尽量把它做量小，但是质精。我们的份数一天没有非常的多，但是每一份的话，我们一定会包含现场的操作炒制，那就是希望说提供给我们客户，就是它可能是炖煮的料理，但是它也有现场炒制的这个香气，那把它就是做精致来服务我们的客户这样子。就等于讲一开始啊，都其实上个量的拢兼顾啦，伊咧买好里面咖啡，伊咧买好是在料理。当然呢，后时咪以前只要能够转型，就是讲，那真是转型才做要给咖啡的部分。料理我也不放弃，因为当时料理就是你自己想要主打的一个特色。但是转型变做我固定去轮流一个主题的菜色啊，能这个银行来讲，他们比较喜欢或者是接受度最高、最多人期待的是哪一些料理？有可能是意大利式的啦，或者是什么咖喱之类的，有吗？你自己有观察到吗？其实我开始转型做这种限定料理之后，我们进行了很多的尝试。比如说，因为我是学法餐的嘛，所以其实我最擅长的还是法式类的料理。那一开始在做的时候，试试看说，这个餐其实搭面包它会比较适合。然后推荐给我们的顾客吃。那我们的顾客他吃了以后，他觉得很好，但是面包让他不习惯。那也许那我们就是换成白饭。所以我们的餐点的话，其实它就是很混合的餐点。它比如说我们会出意式的炖肉，但是一定会搭配白饭。所以我要在这个之间做一个平衡，它必须要是能够搭配白饭的料理。那在这个过程，我们有尝试过，比如说试试看，也许就是做乌龙面，那下雨的时候，然后做乌龙面，那也许大家接受度会很高。结果后来也发现说其实就是大家对这个的接受度不高，那我们也就是慢慢的就是固定下来了，我们就是一个餐食一盘餐食。然后搭配白饭，这个我们就是南部人还是最熟悉的。对，就是从就自己来讲，可能算创意料理的一部分，有朝这个方向演进嘛。当然，更多要给部分来路上都讲，你前面有提到说客家的味道是你小时候很重要的童年的记忆嘛？那客家米西有包括要给红葱头印象底度法餐里面好像也很多是有关于这些红葱头的调味。那你有想到讲将两者做一个结合吗？就是那个时候，其实我去上厨艺学院的时候，那我非常的惊讶，因为法国人他们的餐点使用非常多的红葱头，但是他们的料理手法的话，跟就是客家料理手法是刚好是相反的。我们客家的料理手法常常都是红葱头，然后做葱头酥，然后去呈现一个就是很强烈的香气。那法餐的红葱头的做法的话，他们叫做 sweet， 就是把那个红葱头切成小丁，然后炒到它有点出水。那它表现的香气的话，刚好是相反的，它是清甜的香气，隐隐的在就是料理的里面。那所以这两者之间的就是都使用红葱头，但是因为料理的这个味型不一样，所以它就会就是手法也就不一样。那当然我现在做的料理的话，你要说就是说比如说我今天做一道红酒炖牛肉好了，那它真的是传统法国的红酒炖牛肉吗？那一定是经过很多的改良。那像这样子关于这种这个食材或是料理的一个观察，它就会在这个我的这个名为红酒炖牛肉这道料理去进行一些不一样的改动，这样。或者讲，其实银行还有一个想法，也是不断的在尝试啦，包括从这个最熟悉的包括红葱头，也要讲客家以前的种这些月桃叶怎么样去运用在这里面，其实你都有这个想法，只是不断的在尝试当中。观众朋友，
唔单将买咖啡有好啉的咖啡，吃的东西也怪重要，错冇？因为想到我们味从啊，其实受到疫情的影响之后，佢天天的将佢自家的料理去转型，但是还是不忘记目标系自家原本加强的味道。当然呢，一间咖啡店的风格都得要用办去打造。休息一下，下一段再来同大家分享一下今日的风格都得系乜嘅哟。人哋會講一間店嘅有可能係其他嘅頭家，也係講經營嘅團隊想去表現出來、打造出來一個特別嘅風格，也係講特色。到底味從其他嘅店嘅，佢想去呈現俾大家係樣板嘅感覺呢？我哋繼續來請教佢一下吧。偉昌，你這個董事啊，在成立這個店的時候，你有什麼樣子的一個核心的價值或理念是想要透過這間店表現出來的嗎？也係講有冇個風格？其實那個時候，像你要選擇裝潢的風格嘛，那其實我一直以來我都覺得說咖啡店是一個很讓人安心、很放鬆的場域，所以那個時候我們選擇的裝潢的話是比較溫馨的，那個時候裝潢完以後，客人進來的時候，他們會說啊，你這邊的感覺很放鬆、很溫馨，然後讓人覺得很安心在這個地方，然後那個時候因為有一些我之前去過一些咖啡店，那它裡面可能會比較暗一點，它想要塑造一個氛圍，但是我會覺得說，要讓人就是放鬆安心的話，是要比較透明化的，所以我的咖啡店的話，它其實是到處都就是亮的，它不是暗的，塑造情境的。那我們的來客有很多，除了說社區的這些阿姨啊、大哥們以外，我們的來客有很多是那個年輕單身的女性，那也許就是這樣子，就是很透明的風格，會讓他們感覺到很安心，所以他們也會願意進店來這樣子。我對腦杯空空的無所說，一個提供底杯到底有什麼樣子的人，或者是怕進去之後覺得有點昏暗，有點不放心。但是你這邊你這個風格都會講，本來感一批會很放鬆，但是也不是說一進去就是昏暗想要水母的那種感覺。對。那甚至於說我看到用如紅景剛泰嘎黑豆一點店們有很多的評價，那大家也有給你們的店是一個評價，是說有點像是網美店，但是它是使用的一個，包括連顏色都是這種大地色，台體的這種色神啊，甚至於有些人會強調說，它好像跟土地有所連接。那剛剛我想到分享有土地連接的部分是裡面還有小農的產品，就是爸爸的那個水果這些嘛。那你自己有特別強調這個部分嗎？其實那個時候是有點潛移默化，因為我們的主牆面的話，它是木紋的，然後那個時候在選擇配色的時候，那咖啡店的話，一般大家會想到就是咖啡色，或者是比較暗的赭色的色系。那個時候我是想說，那如果塑造出一個綠色像森林裡面的感覺的話，那也許大家會在這邊更放鬆，然後他會在這邊就是沉靜下來。那所以那個時候的牆面的話，我們就是會使用木紋，然後噴成綠色的。這是我們的其中一個特色。那我們的吧台那個時候在選擇製作吧台的時候，也選擇就是用西班牙花磚去做裝飾。那個時候其實並不是說想要去做，比如說網美牆，或者是大家來拍照打卡的點。那只是說，我覺得這樣子的風格，雖然說好像不是非常的西式，也不是非常的日式，但是它的風格就是我們有一點點的藝文的感覺。然後，但是最重要的是讓我們的客人能夠感到很舒適，這樣子。有從頭到尾有講到，也算是一個潛移默化的一種感受嘛。那也本來想到講，西班牙的花磚，其實在我們印象裡面，其實各種造型啊，在黑種地方，在客莊裡面會看到的那種花磚，有一點像吼。對，有一點像。是不是你也晚生的一種情境裡面，也讓你默默的選擇了這個有點相似的一個？對，就是看起來就是這樣子，整片這樣貼過去，然後很漂亮，
然后搭配绿色的感觉，这样子就会有一种洛卡家的感觉啦。对。那这种家的感觉来讲，就可以店都应该差不多1久呀。开店到现在差不多多久的时间？已经差不多7年了。哇，7年讲短唔係短，講重也冇歸重嘅。但在這個7年當中，你看有歷經的開店，都疫情也個部分。那這一段時間來講，店的風格有隨之改變過嗎？除了做針對疫情的轉型之外，那當然，風格當然是就是老闆他可能會去調控這個風格，但是我一直覺得就是其實店裡面的客人，他其實也是你的風格的一部分。因為比如說好，我們現在看到這個空空的店面，你會看到說吧台，然後牆面。那但是呢，當有人進入到這個空間的時候，它其實是佔這個空間很大的一個，我們要說擺飾也好，它是會移動的，會互相交談的。好，所以你的店的風格的話，其實是一個共創的概念。客人們進來聊天，然後他的這個客戶的屬性也會影響到你店的風格。那慢慢的開店之後，我會發現說，我們的客人的話，其實他們很多都是，就像我那時候設定的一樣啊，他們想要一杯好的咖啡，然後一個好的空間，然後可以在這邊放鬆的，也許是社區的大家。好，那當然我的風格也會慢慢的轉向說，如何去讓這一群客戶們，他們能夠覺得說在這邊能夠取得他們想要的放鬆的感覺，這樣子。頭都聽安尼分享啊，7年來開業都更加，喺這個1年還係你這個有請嘅員工同天數啊。一開始的時候做餐的，一開始我們還沒轉型嘛，然後那個時候出的餐點的量比較多，所以那個時候有請就是員工。那後來疫情之後，員工也大學畢業也出社會了，然後也疫情了，那就開始就是我就開始一個人做，然後那當然就是假日的時候，禮拜6的時候，那我太太她會來店裡面來幫忙這樣子。哦，古所講，其實嚴格來說，你要個店面還係你這個1年就是自己一個人在忙，對，那這樣子不會忙不過來嗎？其實就是以往的話會覺得說，你開一間店，你就是要我們講的就是做大做強，那你當然你的這個員工就要請得多，你的產品線要開得多，但是我覺得疫情之後這個世代，我們對店的想法有一些改變了，我們希望說這個店可以小而精，我們的產品線沒有很多，那我們的服務的品項也沒有很多，像我的限定料理一樣沒有很多，但是我們去追求這個效益，然後去安排時間，來讓就是說，我們鎖定特定的客群，然後讓他們能夠獲得很大的滿足，然後去不斷的服務同一類的人。那我覺得會比就是我們所謂的就是說，我們要服務幾乎所有的客人，還要來的就是有效率。對。那開業到更加，其實我們看得到的係感受得到你的用心在經營這間店嘛。那一間店有影響到你自己嗎？就是改變了你一些人生的態度啦，也要講觀點的部分，有冇？我覺得經營這間店對我最大的影響，就是在心態上面的調整，去想辦法，就是把事情從好慢慢做到更好。那也許我們現在因為一些因素有一些難題沒辦法克服，但是我們不斷的去攻克它，那這個難題慢慢就不會是難題了。那我覺得這個是經營一間店對我來講最大的影響。係啊，因為剛啱嘅分享後來，都感受到講，原來咖啡店唔係咧講都市度嘅咖啡店，不是城市的咖啡店，但係講有些把係想像嗰種社區嘅咖啡店，社區的咖啡店，是一種小而美、很精緻又親溫暖、很溫馨的一種感受嘛。那未來你這個還有哪啲期許或者是目標嗎？對，關於這間店的部分。現代的人，他們大家生活很忙碌，那
我会希望说我们这个咖啡店小小的咖啡店，它可以扮演一个中继站的角色。那这个中继站的角色可能是，你在这个区域，那你在比如说啊，你先开了一个会，然后接下来你要去见客户，那这个中间有个半个小时到1个小时的时间，那我们可以扮演这个中继的角色，让你进来，然后你可以沉淀，然后放松，然后喝一杯好的咖啡，然后当你离开的时候呢，你又感觉到你有了活力。那其实这样的角色其实就是像一个生活的一个空白键啊。那你很忙碌，那也许我们有一个这样的空白键，稍微暂停一下，然后我们的生活再继续。那对于人啊，这个身心灵啊的平衡，我觉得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方向。那我也会期许说，未来我们银点咖啡啊，现在是扮演一个就是提供大家很舒适、很安心的一个角落。那我也会期望说啊，我们未来可以就是让大家能够就是更去释放自己的压力，然后在这边可以真正沉淀下来。就等于讲，那点嘛可以喺所有的人下，睇下可以充电的一个地方，生活的充电站。对。观众朋友，大家都提供我们都市都会生活的节奏一定的强，但係呢，像微商技能開點嘅，都提供大家有啲生活中可以去放鬆，可以輕鬆一下，甚至於講幫大家去充電的地方。也希望大家假使講來到都市都會想去放鬆一下嘅時節，都好喺微商技能點嘅附近，可以行一下，感受到講技能嘅氛圍，甚至於講將你自家的故事留下喺技能嘅點嘅哦。今日再一次感謝我們微商帶來很精彩同感動的故事哦，多謝。謝謝主持人，多謝大家。如果有來左營區，歡迎來我的咖啡店喝一杯咖啡哦。我有講到一片，大家有個會坐得上癮麼呢？夾近等先生來運動一下咯。希望我哋福建來嘅節目嘅朋友，記得點讚聽客家電視台嘅頻道，順勢記得分享出去哦。